嗨，大家好，我是探平叔，今天是2025年12月1號。這一期咱們繼續聊聊恆大清盤，聊聊中國的房地產。萬科終究還是出事了，而且越來越嚴重，棺材板上釘子越來越多。自從這個深地鐵不再施以援手之後並且在萬科的眾多資產中扒拉扒拉，找那些有用的拿走了。明眼人已經看出這就是拔管，這就是撤，這就是信號。萬科官宣暴雷的那一天，我就說了接下来咱們就要看誰告萬科，什麼時候法院開始強制執行，凍結他的財產，查封他的資產。我們每天都要看天眼查信息，企查查萬科又增加多少執行案件，就像恆大、融創一樣。果不其然这個來得有點快12月1日，天眼查天眼風險信息顯示，近日萬科 A， 也就是那個000002新增一則股權凍結信息，股權所在企業為深圳市萬科發展有限公司，凍結股權數額5.7億元人民幣，凍結期限為3年，執行法院為廣東省東莞市中級人民法院。凍結的股權是深圳市萬科發展有限公司，這家公司的股東就是萬科企業股份有限公司以及旗下的深圳萬科財務股份有限公司共同持股。這個螞蟻也是肉我說了，這個非上市股權不值錢，那也得查封。深圳地鐵把這個萬科持有的這個萬物雲，就是物業公司的股份在香港上市的，全部給质押了。那別的債權人沒辦法，趕緊動手對吧？那找一找，一看萬科你還持有深圳萬科發展有限公司股權是吧？給你凍結。這個我稱之為搶煙灰缸行動。那邊發令槍已經響了現在就看債權人誰手快，手快有，手慢無。就是手快你還能搶點東西，手慢煙灰缸你都搶不着。所以後面恐怕就是天天都是萬科又新增了幾條被執行人信息，還有人在幻想萬科還能得救，對吧？我早就說了，萬科只有破產重整一條路，而且越快越好。這個叫什麼？麻繩專挑細處斷屋漏偏逢連夜雨。這個標準普爾下調內房企業萬科的長期信貸評級，由3C 下調至3C 減，評級展望為負面列入負面觀察名單。標普認為萬科進行債務重組的風險增加，流動性不足，未來6個月將有114億元人民幣債券到期，而且可用現金儲備可能緊張。說這些都沒用債權人已經動手了萬科馬上就經營異常了，因為你法院查封它下面很難對吧？賬戶被凍結，資產不能動，法院一查封你的資產就不能動你想買賣都有法院同意解封，這個事情非常複雜。如果這4年來一直看咱們房地產節目的就知道融創、碧桂園、恆大是怎麼走過來的，對吧？法院這一上手基本上沒戲了。你看看萬達吧，對吧？你有能耐你找錢把這法院的錢給還了，就債權人的錢了，你不還那就查封凍結。我在網上看有媒體報道由這個萬科這個暴雷以後，對吧？股價連續下跌我看也跌了20%了 A 股我想起了這個以前有一個作家是吧？網絡作家，他不就炒萬科嘛？他賺點錢就買萬科，就跟那個建工爺叔一樣。建工爺叔是一有錢就補倉那個上海建工，好像那個作家就是持有非常多的這個萬科，他就看中萬科，後來好像跌到7塊的時候還是幾塊那個割肉的，實在扛不住了，割完肉之後好像談到了9塊10塊，他也後悔是吧？這個像極了一個散戶我記得我做節目也說過，我說他沒必要後悔，因為後面還有新低。如果你不割肉的話，你要不走堅持的話，你可能要堅持到它跌到1塊你都走不了，因為你被套住了。割肉是要勇气一刀下去血呼呲啦的，割完不能後悔。如果你要後悔的話，对吧？保不齊他還追進去，他認為萬科還有救，以後還有10倍成長。你7塊割8塊追進去，現在跌到5塊，你說找誰去，對吧？這個恆大剛暴雷的時候我就說了，你手中有房地產的股票一定是反彈就跑，無腦跑，一反彈就跑，千萬不要有任何留念，对吧？甚至跟房地產相關的業務都不要碰，不要借錢給你那些從事房地產的相關業務的朋友或者客戶，他們很有可能把你的錢變成房企的这個應付賬款了，變成他自己的應收了，你說你不是倒了血霉嗎？對吧？看看我那個時候恆大剛暴雷我就做節目，持有房地產股票的怎麼辦，對吧？做房地產相關業務的該怎麼辦？堅決現款現貨，哪怕不賺錢也要堅持現款現貨，不要賬期。有網友笑
我說我不懂，沒有戰期誰跟你做生意啊？你現在看看誰不懂，你還笑得出來嗎？那個時候如果人家要戰期，你就不做，關門，結完最後一筆賬，拜拜了，員工該解散解散，對吧？你也不至於現在啊要破產，越陷越深了，賬期是越拖越長。這個生活中就這樣，你作為一個過來人，你有時候說的話別人不一定能聽得懂，然後他給你狡辯，只有自己撞了南牆才明白。所以說南牆是最好的老師啊。今天我看網友說啊，说宁泉資本增持萬科 H 股多批次進行，不同階段增持成本差異較大，綜合各公開增持信息估算，其整體持倉綜合成本在14到16港元，而2025年增持成本則集中在5.15到5.46港元区間。他列了具體明細啊，說一早期建倉加倉，那是在2021年下半年到2023年，這叫逆風飞揚，恒大已經爆雷了，这個房地產開始對吧陷入低迷的時候，他不信這個邪，還加倉。這段時間說寧泉資本從首次建倉逐步增持至3571萬股，他還是抄底啊，他以前沒有萬科股票，以為逮着寶貝了啊，抄底。好不容易跌到這個滿意的這個價位，初始建倉萬科 H 股價在16到22港元，其建倉成本17到20港元。後續2022年到2023年密集加倉期，股價波動在10到18港元。該階段加倉平均成本12到14港元，經加權計算，此階段綜合成本約14到16港元。2025年多次增持，那就今年啊還不死心，還增持，恐怕是受這個深圳地鐵和深圳國資委的這個宣傳啊，說他們要做萬科堅強後盾嘛，有的是子彈。你說你花個50塊錢，對吧？这個包月看一下我的節目，也不至於這麼慘，對吧？我在3年前就說萬科要爆雷，你說這些投資人都是些什麼投資人啊？到了2025年2月11號，他還增持327萬股，每股5.46港元。8月22日再次增持387萬股，增持均價5.15港元。他這些操作都是公開的啊，明確增持操作，成本顯著低於早期建倉水平。當然了，相比這個2022年啊，它這屬於小幅加倉補倉啊，對其整體的1.988億股的持倉規模而言，難以大幅拉低此前14到16億港元的綜合持倉成本。你說建功爺叔這麼幹，咱們還能理解，說這是一個老頭固執，散戶的固執啊。你說你是一個私募啊，寧泉資本啊，你拿着投資人的錢，這下這個就叫肉包子打狗，有去無回。這個恐怕是一場資本的獵殺啊，慘劇就要發生啊！現在肯定也要發生踩踏，持股這麼高度集中啊，1.98億股啊，它這個慘烈程度恐怕超過了那個持有恒大的那叫什麼那個香港富豪劉銮雄是吧？他是虧了100多億200億，作為一個機構這樣啊是說不過去的。我們再看看這個中指研究院啊，他发布的11月份百城價格指數，11月份的數字啊，中指研究院已經出來了。11月百城二手住宅均價13143元每平米，環比下跌0.94%，跌幅較上月擴大0.1個百分點，同比下跌7.95%。在高掛牌量以及預期偏弱影響下，二手房價格下行壓力有所加大。什麼意思呢？也就是二手房啊，11月份是加速下行，全國100個城市二手住宅均價13143，比10月份相比下降了0.94%，是加速下行。这可不是什麼好消息啊，对吧？咱們早就說過了啊，這個最後幾個月肯定是加速，速度越來越快。那麼分這個城市來看啊，11月1線、2線、3、4線城市二手住宅價格環比分別下跌，1線城市啊1.15%，2線城市是0.98%，3線城市、4線城市是0.81%。那這是比10月份啊環比。那麼比去年11月呢同比，1線城市下跌5.62%，2線城市下跌8.24%，3、4線城市下降7.47%。無論是1線、2線、3線還是4線，無論是環比還是同比，跌幅均擴大。這個數字就不太好看了啊，驗證了加速的說法。1線也在加速下跌啊，同比環比都在加速。二手房啊，咱們搞房地產的都懂啊，房價是看二手房房價，成交量是看新房成交量，就这两个数字相对可靠。新房價格那個就是不太可靠，但是新房的成交量是不容易作假，那畢竟賣出去了。而這個二手房的成交量不太可靠，因為有的時候夫妻之間還對吧，還有什麼朋友之間買賣，為了這個倒這個貸款呢，是吧？都亂七八糟的，那很多成交量不是真實需求，但是它價格是真實的，所以你要看房價，
趨勢，你就看二手房的房價；你要看成交量，你就看新房成交量。新房成交量如果涨，那说明大家就踊跃去买房了。你看啊，还是中植研究院的数字啊，11月百城新建住宅均价环比上涨0.37%，同比上涨2.68%。你看啊，房价你不能看新房的，因为新房对吧？一个它是得房率高啊，你以前得房率是你以前这个叫什么公摊对吧？30%20多，實際使用面積只有70%幾，現在你的得房率是120%，房價如果沒漲的話，那相當於房價跌了，是吧？所以它就是個數字遊戲啊。所以你看啊，新房價格上漲，環比同比都上漲。那你說上海那個豪宅的吧，30萬一平的，它能不漲嗎？中植研究院數據顯示啊，11月百城新建住宅均價17036元每平米，環比上漲0.37%，同比上漲2.68%。其中一線城市新建住宅價格環比上漲0.75%，同比上漲6.66%；二線城市環比上漲0.36%，同比上漲1.89%；三四線代表城市環比下跌0.18%，同比下跌1.55%。也就是說啊，一線城市、二線城市，新房同比環比都上漲價格啊，但是三四線城市那就是同比環比都在下跌。根據這個摩根士坦利還有克爾瑞啊，他們發布的報告啊，全國房地產庫存繼續攀升，去化週期達到27個月，這是截止到10月份的啊，庫存還在增加，意味着什麼呢？從這個二手房的房價數據來看啊，無論是一線、二線、三線、四線，都處在一個加速下跌的這麼一個過程。那房地產究竟何時見底呢？我們看一看這個經濟學家馬光遠是怎麼說的，大家看視頻啊。房價如果從下降的幅度本身而言，已經在慢慢的靠近這個底部。當所有的人認為房地產市場還會往下跌的時候，其實是房地產市場見底的一個標誌。全球的房地產泡沫啊，一旦破滅以後，下跌的幅度究竟有多大？這可以成為中國房地產究竟什麼時候見底的一個標誌。我們看別人每一次房地產泡沫下跌以後，那麼跌了多少啊？對我們來講的話，我們可以作為一個參考的這麼一個值，然後我們來判斷一下，究竟我們什麼時候能夠見底。那麼談到房地產泡沫，大家談的最多的還是日本。但是我認為啊，我們去看這個全球的房地產泡沫的話，你會發現日本僅僅是一個特例，而且是一個非常特殊的特例。這個特殊體現在什麼地方？第一個是它的下降幅度啊，應該說前所未有。日本房地產泡沫破滅以後，那麼房價在5年以內下滑的幅度超過60%到70%。在這麼短的時間裡邊，一下子房價跌去70%，可以說在全球房地產泡沫破滅歷史上，以前從來沒有出現過。甚至有一些地方房價下跌幅度超過80%，這是一個特例啊。為什麼講是特例？因為以前我們基本上沒有見過。美國房地產泡沫啊，我們以最近的一次為例，就是08年。那麼08年美國房地產泡沫破滅以後，那麼下降的總體幅度沒有超過40%。08年被視為過去60多年以來最嚴重的一場金融危機啊！引發金融危機的主要原因就是因為美國房地產市場出了問題，美國的次貸危機最後引發了金融危機。那麼次貸危機爆發的一個根本原因在什麼地方？就是房地產過熱。那麼美國當時放鬆這個房貸的這麼一個條件啊，把很多房貸貸給了3、5人員，沒有工資、沒有工作、沒有收入啊，發給了這些人，最後引發了這個泡沫的破滅。那麼最終下跌總體幅度沒有超過40%，當然有些地方啊下跌幅度超過了50%，但是總體來講，這個幅度啊在40%以內。那麼當然，這個如果把歷史再往前推啊，就是從美國進入城市化以後，也曾經出現過一次泡沫，就是當年的大蕭條之前，1929年大蕭條以前，28年的時候，美國房地產市場出現了一次暴跌。那麼這個暴跌，美國房價下跌多少？下跌的幅度接近80%，這是一個特例。那麼再看其他的，比如說包括東南亞危機的時候啊等等，我們看到房價下跌的幅度基本在50%左右。那麼我們假定全球的房地產泡沫下降的合理幅度如果是50%的話，那麼我們現在其實我們來看的話我們現在如果到今年年底，全國房價下降的實際幅度應該在40%左右，很多地方已經超過了50%了，那麼有些地方甚至超過了60%了。
對嗎？當然70%的也有啊。這意味着什麼？就是我們一直講，房價如果從下降的幅度本身而言，基本上已經差不多了。當然，有些地方可能還会補跌，但是总体的下降幅度已经在慢慢的靠近这个底部啊。所以大家现在都在問，中國房地產究竟什麼時候見底？從目前整個情況來看的話，第一個就是從2025年的下半年開始，我們看到房價下降的幅度，這個速度明顯在加快，這也能看成一個房地產市場要見底的一個標誌。第二點呢，是在房地產的風險處置領域啊，我們看到以萬科為標誌，到了這個2025年的年底的時候，它的債務問題，這個市場都非常關注啊。為什麼？就是過去它的大股東啊不斷的支持它，那麼現在大股東不支持了，大股東如果不支持的話，他如果還不了錢怎麼辦啊？萬科的債務怎麼重組啊？萬科是選擇破產還是怎麼樣來選擇啊？所以大家說萬科是一個標杆啊。萬科這麼一個企業一旦出問題的話，意味着什麼呢？意味着整個市場進入到一個新的週期。那麼第三個來講的話，其實我們現在講的是預期啊。過去我們老講就是市場見底的一個標誌是什麼？就是大家都絕望了，當所有的人認為房地產市場還會往下跌的時候，其實是房地產市場見底的一個標誌。所以我們從別的國家來看，從我們目前的整個房地產市場來看的話，我們認為明年房地產市場見底仍然是有可能的啊。當然最終怎麼樣，最終取決於政策啊。每一個國家房地產下降的幅度為什麼不一樣，跟政策有很大的關係。也就是說，你用什麼樣的政策去對沖這個事，對這個市場而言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這個馬官員我記得啊，他去年10月份那個前後吧，因為不是924啊，去年啊出來一個政策嘛，救市之後樓市啊好像顯得很活躍，然後大概10月份還是11月份，馬官員做了個視頻，他判斷一線城市房價是穩住了。我記得啊，當時我就說了，那過一年再看是不是穩住了。這個救市政策管不了3個月，也要回到原來的軌道上，該怎麼跌還要怎麼跌。你看現在是加速下跌，至少說明這個馬官員他沒有判斷對。他說一線城市穩住了，2線3線啊，什麼2線可能要穩住，還要努力，3線就穩不住，大概這意思啊。那現在一線城市在加速補跌啊。我看國內的經濟學家喜歡拿日本、美國說事，對吧？跟他們對應，這個也沒毛病啊，因為咱們沒有參考經驗嘛。房地產咱們才20年歷史啊，30年，那確實啊，這個你不服是不行的。咱們房地產你掰着指頭數，你也才30年歷史，你確實你要對標日本、美國，看人家怎麼走的。但是啊，對標的時候別忘了，咱們國情不同，背景不同，人家那是什麼社會？人家那1毛錢花出去都有個說法的，敢浪費嗎？那美國你那錢花多了，馬斯克還搞了個什麼政府效率部，還就鬧革命，對吧？你看日本，你敢亂花錢嗎？對吧？你不一樣啊，這國情你不先給他整明白，你照搬照抄，那就是分析就是錯誤的嘛。就所以說專家為什麼總是得出錯誤結論呢？因為他忽略了這個大背景，對吧？你這兒花錢隨便花啊，宏偉的工程，那些大橋垮到河裡了，有人擔責嗎？跑冒地漏，財富都浪費掉了，這個萬惡的資本主義社會他敢嗎？所以這是不同啊。所以你要這麼去對標的話，那叫刻舟求劍，那就是叫驢唇不對馬嘴，那結論肯定是大相徑庭啊，對吧？人家花1分錢都有說法的，都要受到監督。美國的次貸危機是美國啊，他們房地產開發商、他們的銀行把這個房子賣給那些三無人員，對吧？無工作、無收入、無現金，是吧？所以後來一出現波動，是吧？一出現房價下跌或者亂七八糟，反正這些人房子不要了，他零首付啊，他沒有付首付，他那個付銀行按揭就相當於什麼呢？相當於我付租金吧，我租房子住也要花錢，對不對？那租和買是一個道理，那我就買唄。你價格一跌，我房子不要了，那是對吧？銀行和房地產開發商把房子賣給了這三無人員，就這意思啊，導致了次貸危機。但是我們現在跟次貸危機難道還有什麼優勢嗎？這些買了房的韭菜不就已經變成三無人員了嗎？就是買房的韭菜牛馬啊，他買的時候不是三無人員啊，買的時候有工作、有現金、有收入，要不然那首付怎麼付呢？對吧？但是經過2-3年房價下跌，他們已經成了三无人員。現在三无人員還背着房子，他們失去了工作，他沒有現金了，對吧？現金流斷了，也沒錢，他不就是三无人員了嗎？他是因為買了房成了一個三无人員。那現在跟那個美國的次貸危機是一樣的，人家那個是把房子賣給三无人員，現在咱們這個相當於房子也在三无人員手上，
你說怎麼辦吧？大家想想是不是这道理啊？咱们本来不是商务人员，但是被房价一跌变成了商务人员，工作也没了，那不也是次贷危机吗？但是中国的牛马和韭菜跟那个万恶的资本主义国家牛马韭菜不一樣的地方是，這個萬惡的資本主義國家那牛馬它可以破產，對吧？這是第一個啊，個人可以破產。第二個呢，他那個按揭貸款他不還，房子還給你就完了，人家好像就不欠銀行錢了，房子給你了，要不然他怎麼叫次貸危機呢？那個損失由銀行對吧承擔，也不是銀行啊，實際上銀行把這個打包賣給這個基金了，對吧？賣給那個亂七八糟的什麼這金融市場，對吧？在二級市場開始流通了，變成債券，別人買了這樣大量的債券沒法兌付，暴雷。咱們這個為什麼沒有次貸危機呢？那是因為你牛馬和韭菜，第一不能破產，你破不了產；第二個牛馬韭菜人死賬不空，房子被沒收了，你欠銀行的錢還得給，也就是你把房子給銀行事還沒完，對吧？你欠銀行錢你還得給啊。所以說你看這個由誰來負擔的問題，對吧？牛馬韭菜還扛着這個負債，所以說咱們沒有次貸危機啊，就是你那接着打工唄，接着賺錢還，你欠銀行錢你不還，這就是盛世牛馬韭菜就悲慘的地方。那資本主義國家牛馬韭菜它可以，對吧？叫什麼？可以逃脫這種枷鎖，無非就是把房子不要了。但是咱們這個韭菜就不行，這就是悲慘的地方。所以老是在這判斷房地產什麼時候見底，我覺得啊，這個有點多餘。我們也不要看什麼數據，其實沒用，對吧？你就看看身邊，你身邊的朋友、親戚、同學，他們過得怎麼樣？如果從事實體經濟的，現在不虧了，勉強能養活自己，對吧？不再虧損了。你身邊的朋友，工作也相對穩定，不用焦慮說失業。但你發現你賺錢好像比以前稍微容易一點了，對吧？身邊的人不再擔心失業了，這個時候房價啊，自然它就止住了。你想讓它跌，它跌不了了啊！實際上就這麼簡單。如果我們身邊都是充斥着各種餐館倒閉，對吧？那個樓下的這個門面房，對吧？城頭變換大彎旗，3個月一換，2個月一換，老闆像走馬燈一樣的換，對吧？網上到處都是裁員，都是大學生找不到工作，都是牛馬失業，然後房子被拍賣。在這種基礎上，你談房價見底，那不是多餘嗎？事實證明，對吧？你看現在房價是在加速下跌啊，加速下跌，他就認為離底不遠了。這個底在哪裡呢？萬丈深淵。所以我倒是覺得啊，韭菜啊，還是要根據自己實際情況。實際上，我們為什麼天天聊房地產？不是鼓勵大家買房或者賣房或者不買房，我們是通過房地產來看經濟，因為房地產它是第一大支柱產業，對吧？確實影響國民經濟。你通過房地產的變化，你就知道經濟是什麼個情況。不是我們把它限定在啊，你鼓勵你買房還是鼓勵你賣房，鼓勵你這個對吧？租房什麼之類的，不是這樣的。關於買房不買房，實際上我一直說啊，根據你的抗風險能力。如果你不想投資房地產，對吧？你手上一套房你也不想賣，其實你根本就不用關心什麼房價見不見底，你愛見底不見底，對吧？就是房子而言啊，投資的呢，那現在肯定不是好時候。剛需房呢，根據自己抗風險能力，對吧？你說我現在買這房子，不僅有首付，我自己有，而且啊，未來3年就是失業，我也能扛3年。那你要有這個能力，那我覺得可以買，享受嘛，這消費，對吧？如果你沒這能力，那你就租房住，沒毛病啊。也就是經濟下行的時候，我們不要加槓桿，加槓桿死得快。所以老說什麼時候見底啊？以我的這個個人經驗呢，我覺得這個3年之內不要談見底。現在正在去泡沫的過程中啊，在出清過程中，萬科也剛爆雷，對吧？後面還有很多等着爆雷的，萬科爆雷就見底了。那以後央企開發商爆雷，那叫什麼？那是要建這個18層地獄是嗎？這個泡沫出清啊，這個過程很痛苦，是個痛苦的過程，3-5年起步，就是現在開始啊。所以說我覺得未來3年都是一個痛苦的過程了，一年比一年難，26年、27年、28年，對吧？咱們牛馬韭菜還要做好這個3年吃苦的準備，深挖洞，廣積糧，不創業，對吧？把不成王改成不創業，不投資，也就是你要相信啊，既然房地產低迷，既然這麼多壞賬，既然這麼多韭菜一套房都扛不住，哭死哭活的，那銀行怎麼就安然無恙呢？為什麼？你說大銀行它實力雄厚，那小銀行呢？它怎麼能置身事外呢？它手上拿了那麼多地，那麼多房子，它也不是面臨變現的問題嗎？它不也面臨流動性的問題嗎？它怎麼就沒事呢？所以說這個火還在燒到哪兒呢？就說要結束了。還是有網友總結的好啊，當你談論經濟什麼時候見底的時候，實際上你已經談論錯了方向，它不是經濟問題。好，這期節目啊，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